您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我是可心，在我们今天的节目中呢，我们将要带大家到英伦三岛具有浓厚的乡土气息的威尔士去游览一番。威尔士的全称呢是威尔士亲王国或威尔士公国，它的君主威尔士亲王其实只是一个挂名的称号，并没有实际的统治权。在这里呢，人们通常使用英语进行交流，但同时呢，也有五分之一的人们使用本地的威尔士语。好了，观众朋友，让我们首先从它的首都，也是它的最大城市，充满活力的卡蒂夫开始我们今天的旅程。卡蒂夫的历史最早可追溯到公元前75年罗马人统治大不列颠的时期。在19世纪80年代以前，尽管是重要的港口兼商业城镇，卡蒂夫却始终名不见经传。19世纪80年代，居住在当地的苏格兰裔贵族布特家族因煤矿开采致富，从而带动了卡蒂夫的发展。卡蒂夫于1913年时成为世界最大的煤矿输出港，并在1955年当选为威尔士的首都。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卡蒂夫的著名港口。从1987年起，当地政府将卡蒂夫港改建成了一个大型的繁华商业中心，这里有大型购物场所、五星级酒店、高档餐厅和政府办公楼等。此外，这里还有英伦三岛最大和装备最齐全的科学和技术展览教育中心 TechniQuest。 卡蒂夫城堡是卡蒂夫历史的缩影，早在公元前1世纪，罗马军团便在城堡现在的位置上安营扎寨，后来诺曼底人在这里建筑了军事要塞。几经荒废之后，布特家族整修翻新了城堡，并于1947年将城堡以1英镑的价格卖给了卡蒂夫市。这是爱好哥特式建筑的第三任布特侯爵所建的钟楼，这个仿哥特式塔楼上是有大大小小的华丽钟表、贵族族徽和人物塑像。城堡中室内花园的装点极尽精致和奢华之能事。城堡的图书馆中珍藏着大量的古时书籍，布特家族世世代代在卡蒂夫城堡的建造及护理上煞费苦心，就连图书馆中壁炉上的人像也是出自名家之手。这是卡蒂夫城堡著名的宴会大厅，整个大厅的装饰是中世纪风格。大厅中间的壁炉上装饰有以中世纪人物故事为题的城堡型浮雕，是同类艺术品中的精品。大厅的天花板上还饰有天使形象的雕塑等。另一处位于威尔士的珍贵史迹是怀尔河谷的廷坦修道院。廷坦修道院是现今英国保存最完好的哥特式中世纪修道院之一。如此坚固的修道院为什么会独缺了屋顶呢？原来在16世纪中叶，英王亨利八世为了夺取教堂的权力和掠夺修道院的财产而宣布自己为英国的宗教领袖。廷坦修道院在归为国王所有后又被赐给了一位贵族，后者为了卖屋顶里的铅赚钱而摧毁了屋顶。另一处位于怀尔河谷的古代建筑为石头砌成的中世纪卡迪考特城堡。英王爱德华三世的小儿子、第一代格鲁斯特公爵伍德斯托克的托马斯与波汉家族的女儿结婚后取得了该城堡的继承权。托马斯被自己的侄子英王理查德二世谋杀后，卡迪考特城堡成为了王室的财产。
几经变迁之后重新整修过的城堡现在向游人开放。因为有不少人在城堡中经历过灵异事件，城堡的经营者除了组织教学参观外，同时还组织鬼怪探索活动来盈利。怀尔和尚的海伊被称作书籍的城镇，是世界上旧书店最集中和最多的地方。小巧玲珑的镇中心由几条窄窄的倾斜小巷构成，小巷中有许多有趣的小商店。在这里人们白天忙忙碌碌，但一到夜晚整个城镇就像图书馆一样静谧，原来大家都在读书呢。海伊原来是一个几近荒废的小市场城镇，虽有一个有着900年历史的海伊城堡，但旅游业并不发达。但为什么海伊逐渐被发展成了一个世界闻名的二手书之都呢？这都得益于电影院书店的主人理查德·布斯。布斯从牛津大学毕业后来到这里开旧书店，他经常把整个图书馆的书籍全部买下，并将它们卖给新的大学。他的成功经营吸引了其他的二手书商人，后来有30多家书店陆续来到海伊。现在海伊在每年5月底至6月初举行的文学节举世闻名，届时社会名流和书籍爱好者来到此地举行图书展览、读书会和一个儿童书展。海伊引人入胜的地方还有它那淳朴的乡村风光。现在让我们来拜访一个精致典雅而又精灵古怪的地方，这就是坐落在伊洛东尼亚半岛海岸上的波特麦瑞安。这是一个充满浪漫传奇色彩的意大利风格小村。波特麦瑞安不是一个自然形成的村落，而是由威尔士建筑师威廉姆斯·伊利斯爵士精心设计和建成的花园。威廉姆斯爵士自1926年创建了这个村子后，就不断地从世界各地收集华丽住宅的零星部分，再将它们搬到波特麦瑞安。印度古文明的前世今生，拜占庭帝国的昔日辉煌，中古欧洲的纷乱与复兴，发现者最新系列，见证欧亚文明的荣辱兴衰。在我们下面的节目中呢，先让我们一起去欣赏一下威尔士如诗如画的自然风光，然后呢，我们将要一起去体验一下威尔士人喜爱的各种的户外活动。好了，首先请跟随我们的摄像机一起来参观一下威尔士的国家植物园。威尔士国家植物园是坐落在西威尔士的一个集观赏、教学及研究于一身的慈善机构。植物园的经营不是由政府拨款，而是依仗团体和个人的捐款。前身为贵族庭园的这个植物园于2000年正式待客，它共占地568公顷，园内珍藏有产于世界各地的花草树木。整个植物园的中心建筑为大玻璃屋，大玻璃屋高95米，宽55米，是一个巨大的玻璃质温室。大玻璃屋的其中一部分建在地平线以下，温室内珍藏有世界各地濒临绝种的珍贵植物。园中还设计了许多人工河流及瀑布，另外设有几个以游玩观赏为题的区域，例如一个日本式庭园等。此外，这里还有一个药剂师的庭园，用来培植药用植物。植物被按照原产地而分成智利、西澳大利亚、加州、地中海和南非等区域。这是澳大利亚的特产草树。这是大玻璃屋外的地中海花园。整个花园的装饰也以地中海风格为主。自2000年建成以后，这里每年都会增添新的植物、主题花园或活动。
另一处覆盖满植被的地方是高厄半岛，这个位于南部威尔士风景秀丽的半岛，在1956年成为了英格兰第一个法定特殊自然美景区，整个半岛面积为70平方公里。半岛上最引人入胜的景点有几个海湾、众多的海滩和洞穴等。高厄半岛的内陆土地大多被作为农田和居住用地，岛上的居民本本分分地在祖先创建的农庄上劳作，尽力地保护着这美丽的大自然。另一处自然风景区是威尔士北部的斯诺东尼亚国家公园，在威尔士三个国家公园中它是最早成立的。1951年时，政府为了更有效地护理斯诺东尼亚的植被和自然环境而成立了这个保护区。其实公园内2/3的土地归个人所有，3/4的土地被用来从事畜牧业，主要是用于牛羊的放牧。此外还有近30,000人居住在这个国家公园中。斯诺东尼亚国家公园一年之中要接待国内外多达600万的游客，他们除了观赏未被污染的大自然外，还进行各种户外活动。在这里人们可以攀岩、散步、乘火车登山、骑马、滑皮艇漂流，甚至可以进行乘滑翔机运动等。斯诺东尼亚名字的由来有2种说法，一种是威尔士语里的鹰，另一种是斯诺东的高地的意思。斯诺东是这里最高的山峰，斯诺东在威尔士语中的意思是巨大的坟墓。相传亚瑟王在这里杀死了一个巨人，而斯诺东山峰就是这个巨人的坟墓。斯诺东尼亚国家公园的秀丽风景、宜人环境和有趣传说使得它成为了威尔士最受欢迎的国家公园。在威尔士北部，人们可以从事各项户外活动，例如骑马在山野间跋山越岭，在山间河流中钓鱼，以及在清澈的湖中划船或比赛。另一项深受威尔士人喜爱的运动是攀岩。看，这是在休息日的早晨，一位父亲带着他的几个孩子来山区攀岩。这位父亲很明显是位攀岩爱好者，而且俨然是位有经验的老手。现在他正在规划整个攀登计划和策略，每个人都头戴安全帽，身系保险绳索。户外攀岩是一个极具危险性的活动，为了确保孩子们的安全，这位父亲采取了先锋攀岩法。这种方法攀登的团体必须有一个先锋第一个攀登，并沿途设好快扣，再把攀登绳放入快扣之中，一切都完成之后，孩子们就可以攀登了。得益于绳索系统的保护，即使攀登者在途中不小心滑落或踩空，也不致直落山地，而是被绳索悬在空中，这样他们还可以继续往上爬。好了，亲爱的观众朋友，我们今天的文化采风就到此结束了，希望您通过我们的节目呢，对威尔士的风土人情有所了解。那在我们下一期节目中呢，我们将要带您到古韵悠长的英格兰的心脏地区去游览一番。好了，观众朋友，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时间再见。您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
伦巴第大区位于意大利的北部，是人口最多的一个大区。它的首府米兰呢，是意大利著名的时尚之都。米兰的圣玛利亚感恩大教堂珍藏了许多艺术史上的著名壁画，包括达芬奇的名作《最后的晚餐》。好了，观众朋友，让我们开始今天的意大利之旅。伦巴第是历史悠久、充满魅力的地方。这里有冰峰、郁郁葱葱的公园和博大的湖泊。斯特维奥国家公园分布在伦巴第大区和特伦蒂诺省和博尔扎诺省境内。这里有茂盛的森林、稀有植物和动物种群。卡摩尼卡山谷拥有无数高达3000米的山峰。米兰是意大利的时尚之都，将辉煌的过去与现代经济和工业融合到一起。拿破仑大街有许多高级豪华的专卖店，这是这个城市的橱窗。米兰大教堂顶上耸立着无数尖顶，上面装饰有3400多个雕像。大教堂是这个城市的象征。这是古香古色的斯福尔扎城堡。圣玛利亚感恩教堂珍藏着艺术史上最著名的壁画，达芬奇名作《最后的晚餐》。圣安布罗娇是这座城市的庇护神，同名的罗马式教堂就是为他而建的。伊曼纽尔二世长廊是人们生活的沙龙，它连接着壮观的主教广场和斯卡拉广场。斯卡拉歌剧院是最负盛名的歌剧圣殿。贝加莫保存有古罗马时期的遗迹，以及中世纪和文艺复兴时期的古迹。主教广场坐落在一个迷人而僻静的地方，广场上有这个城市最重要的建筑。蒙托瓦是诗人维吉尔的故乡，也是莎士比亚笔下人物罗密欧的避难地。室内索戴洛广场上屹立着公爵府，广场一直延续到主教教堂的正面。城内还有布洛内托广场和芳草广场。室内的广场是意大利文艺复兴时期最美丽的广场之一。克雷莫纳的主教教堂是意大利北部最重要的宗教建筑之一，城内还有最高的托拉佐中塔。被斯汤达誉为米兰的凡尔赛的瓦雷泽有豪华的艾斯特宫和美丽的公园。科莫和科莫湖泊美景，著名作家曼佐尼在浪漫主义长篇历史小说《约芬夫妇》中便有生动的描写。
伦巴第的美味特产丰富了当地的菜肴。藏红花米饭、米兰面包粉肉排非常著名。帕内多雷蛋糕和果仁饼是意大利家庭在圣诞节餐桌上不可缺少的。埃米利亚罗马涅大区呢，有着高度集中的发动机制造业，其中有很多呢是非常知名的，著名的法拉利汽车呢就诞生在这里。埃米利亚罗马涅是一块富饶的土地，这里有富饶的平原和迷人的风光，是历史文化厚重的城市。中世纪时期，这里商贸和文化非常繁荣，这些美轮美奂的城市里珍藏着世界上稀有的艺术珍宝。博洛尼亚大学是西方历史上最古老的大学，圣卢卡圣母教堂坐落在瓜蒂阿山丘上，一道美丽的拱廊通往大教堂。建于1390年的圣彼得尼欧教堂耸立在古老的市中心，海神喷泉是为纪念海神内图诺而建立的。城中还有著名的圣斯法诺教堂，也称为七教堂，是15世纪的建筑。高耸的阿西内利塔和加里森达塔是博洛尼亚的象征。丰富的博洛尼亚传统和文化还表现于在每个季节在各歌剧院上演的歌剧，这个剧院建于1763年。费拉拉是埃斯特家族势力的范围，规模宏大的城堡是这座城市的象征。帕尔马的罗马式风格的主教教堂是建筑史上的杰作，八角形的洗礼堂的表面是用粉红色的大理石砌成的，高雅的德雷焦剧院是著名的歌剧圣殿之一，皮亚琴察是一个和谐而悠闲的城市，它的老市区里有许多中世纪和文艺复兴时期的重要建筑，建于1280年的古老的市政大府，人们称它为哥特宫。摩德纳的大广场和主教教堂是圣罗马帝国时期欧洲建筑的杰出作品。埃米利亚罗马涅是一个有着美食传统的地区，到处充满了美味和芳香。当地的著名菜肴有烤千层饼、宽面条，当地特产有干酪、火腿、大香肠、库拉特罗肉肠。这个地区工艺美术品很有特色，这里的工业也很发达，法恩莎的彩陶非常出名，马拉内罗是豪华汽车法拉利的故乡。整个大区到处有传统的节庆，如切森纳迪科的加里巴蒂节和法恩莎的赛马节。托斯卡纳位于意大利的中心，是意大利最著名的作家和艺术家的故乡。加努特利岛、吉留群岛、
蒙特克里斯托岛、比阿诺沙岛和埃尔巴岛都是风景秀丽、阳光明媚的地方，可以从山上欣赏这些美丽的岛屿。托斯卡纳有平缓的山丘、绿色的平原、茂密的树林和建有高塔的城镇，这是一块万紫千红的土地。锡耶纳著名的坎波广场是人们聚会的地方，广场上耸立着曼甲钟楼，主教教堂是中世纪伟大的建筑之一，阿雷佐是诗人佩特拉卡的故乡，大广场上坐落着罗杰宫，圣多尼科教堂里有骑马布的作品《圣十字架》，和波耶罗·弗兰西斯卡的精彩壁画。比萨曾经是古老的海上共和国，它那美丽的奇迹广场因和谐而高雅的一组建筑而得此名。比斯托亚有圣母教堂，这是文艺复兴时期的建筑，有圣约翰洗礼堂，是哥特艺术风格的建筑，还有圣杰诺大教堂。卢卡坚固而雄伟的城墙将古老的城区围了起来，圣菲迪亚诺教堂有13世纪的镶嵌画，城中还有佛洛圣米歇勒教堂和建于罗马帝国时期的圣马蒂诺大教堂。里沃纳是意大利重要的港口之一，在它的要塞中保存着最有代表性的建筑。卡拉拉的大理石十分著名，米开朗基罗使用的石头就是卡拉拉的大理石。托斯卡纳艺术和文化的灵魂是佛罗伦萨，佛罗伦萨是伟大诗人但丁的故乡，是文艺复兴运动的发源地，是名副其实的艺术沙龙。圣母玛利亚百花大教堂壮丽的穹顶是布鲁涅斯基的作品。乔托钟楼雄伟壮丽，洗礼堂精湛的青铜们是安德烈·皮萨诺和洛伦佐·吉伯特的艺术杰作。君主广场是意大利最美丽的广场之一，广场上屹立着米开朗基罗的重要作品《大卫》的复制品。在世界上最重要的博物馆中，乌菲奇画廊尤为著名，这里收藏着无数艺术珍品，有波提切利的《春》、维纳斯的《诞生》和米开朗基罗的《圣家庭》。托斯塔纳是古老艺术魅力和自然风光的聚集地。好了，亲爱的观众朋友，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文化采风。在下一期的节目中呢，我们将要去东海岸的马尔凯地区观光。观众朋友，我们下期节目时间再见。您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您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
是中国医科大学宋主任吗？啊，您说吧。哎，我爸，然后他那个医生跟他讲，就是说这个肾源挺好的，就是说那个他练功啊，人家练什么功？练法轮功，练法轮功就是练法轮功，身体都比较好嘛，练功就行。不是说是有新鲜的，有活的人的，你这个都是活的，啊，都是活的。犯人那个练法轮功的这样的犯人，活体能够有保证足够吗？对呀、啊，可以啊，你到时候可以直接过来再具体看。This barbaric human rights abuse must be stopped. To stop it, we first have to further expose it. There are 41,500 transplants which have no other explained source. We should do our best to identify those specific individuals who are engaged in this and put them on the list of people who deserve be brought to justice. December 12, 2022, 海外的法轮功明慧网曾经登出一条来自于中国的消息。消息说，一些邪恶警察正在与贪财黑医院密谋出售大法弟子的人体器官。据悉，仅石家庄某中医院已分得6个指标。因为这条消息没有提供更进一步的细节，而且透露出的信息残酷的令人难以相信，所以当时并没有引起许多人的关注。5年后，2006年3月8日，一名不愿意透露姓名的前中共驻日媒体记者向美国大纪元时报披露，在中国辽宁省沈阳市苏家屯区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大量的法轮功学员被秘密关押在此，他们最后会被杀死，内脏被摘取用于移植。您估计大概有多少法轮功学员被关押在里面？我不能很确切的那个说这么一个数字，因为经常性有变动，经常性有人员的这个变动，因为那个就资料表现这个表示这个数据，但是在当时吧，所得到的数据呢应该是有6000人，但是当时是在那个2年前左右吧，也就是2004年，左右的那个时间。他们是在里面，可能是在被强迫转化、被打、被关押，在生命垂危的时候，然后器官被取出来、被移植、被卖，是可以这么理解吗？对，我认为是这个情况。但是，他们一定是在一种什么样的一种情况下，是被迫的，就是说，或者说是在毫无知觉的情况下，那个上了手术台，取出了他们的脏器。我认为是这种情况。这些人还有出来的可能性吗？我只能在心里祈祷着他们能够出来，他们能平安地回到他们家人的身边。9天之后，一名曾在沈阳市苏家屯区的辽宁省血栓中西结合医院工作的女子，向大纪元提供了关于这个神秘关押地点的更多细节。她说，这个秘密关押地实际上就设于他所工作的医院内，具体地址是沈阳市苏家屯区雪松路49号。在这家医院发生了大量活体摘取法轮功学员肾脏、肝脏和眼角膜等器官的害人罪恶。我的前夫曾经参与过摘取法轮功学员器官的手术，他是一名脑外科医生。参与摘除法轮功学员眼角膜手术，包括部分在法轮功学员活体上摘除眼角膜。我的家人告诉我说，他说你不知道我有多么痛苦，因为这些法轮功学员是活的，若从死人身体上摘除器官这还好说，可这些人都真的还是活的，
这些事情都是秘密进行的。我们医院参与的医生很多是从其他医院调过来的实习医生。这些人的器官被摘除以后，有的人就直接被丢进焚尸炉中火化，没有留下任何痕迹。在苏家屯事件的第二位证人出来作证之后，人们在震惊、焦虑和各种猜测中又度过了十多天。奇怪的是，对国际舆论一向敏感的中共，这一次对如此惊人的指控居然保持了三个星期的沉默。直到3月28号，中共外交部发言人秦刚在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就苏家屯事件进行否认，称之为蓄意捏造、恶意诋毁。他还邀请国际媒体亲自到苏家屯调查。也许是对外交部这个声明的一个回应，两天之后，一名署名沈阳军区老军医的国内人士给大纪元网站投书，证明苏家屯集中营的存在，并且说在全国各地类似的集中营有几十处。一个月后，老军医再次投书大纪元，公布更多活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的细节。他说，法轮功及其他关押人员在关押期间使用的是真实的名称，但是在进行器官移植时使用的是伪造的假名字，也就是一个虚构的人出现，但是这个人的资料是完整的，而且是在器官移植的自愿书上签字的，当然是代签的。我接触的资料中，仅这种伪造的代签资料有6万多份，都是什么本人自愿进行某种器官移植并承担一切后果，甚至还有移植心脏，许多的签字都是一个人的笔迹。这类资料的保存期限是18个月，然后必须销毁。这位老军医还说，很多人都将器官移植的数据集中在官方公布的部分上，实际上在中国进行的地下非公开的器官移植数量要比公开的要多几倍。器官移植的管理系统是军队，所以需要将一定的注意力关注到许多的军事设施上，那才是真正的集中营。毋庸置疑，器官移植是一个暴利产业。解放军第309医院器官移植中心的网页上声称，移植中心是我部重点效益科室，2004年1到6月份为1357万元，今年有望突破3000万元。2007年7月18日，南方周末上的一篇报道称，位于天津的东方器官移植中心获得巨额营收，仅肝移植一项一年即可为中心带来至少1亿元的收入。2006年9月，投资1.3亿，拥有500张病床的东方器官移植中心大楼启用。苏家屯事件以及沈阳老军医所爆出的内幕，使人们第一次意识到，无辜的法轮功学员的身体可能已经成为了这个产业链的原材料。2000年和之后的年份当中，死刑人数没有明显的增加，或者是没有增加的迹象，而其他方面的器官来源呢，也没有很大的变化。那唯一一个变化的呢，是1999年7月份开始以后对法轮功群体的迫害，那很多法轮功学员上访或者是被非法关押，家人不知道他们去向，所以有很大的一个人群，如果说他们失踪了或者是死亡了，而他们的去向却没有人所知道，这是一个2000年以后发生的一个重大的变化。那么另外一点呢，就是在迫害法轮功的时候，作为一场政治运动，这个中共花了很多的时间去妖魔化这个群体，因此对于某些参与迫害的人来说，或者是在器官移植行业来说的话，按照中共历来政治运动的这个标准，对于一个这样被当局迫害的群体，对他们的迫害甚至是很残忍的迫害，在道德上其实这些人是没有一个障碍的，也就是说人类的道德底线在对于中共要迫害的群体来说的话是一再的被突破，所以人们是没有心理障碍的，就是至少有一些人是没有心理障碍的。那么再一个来说的话呢，就是这个巨大的利益，就是这个器官移植呢，如果是不考虑器官来源的这个
成本的话，那么器官移植几乎是一个一本万利的这样的一个生意。而在中共这个这么多年的所谓改革开放过程当中呢，就是说为了赚钱而放弃一切人类的道德，已经变成了一个中共这个所谓经济发展的一个润滑剂，甚至是一个促进剂了。因此呢，在巨大的利润面前呢，也会有人原来还如果他有一点这个底线的话呢，也会通过这个巨大的经济利益的诱惑而放弃这个底线。所以诸多因素加在一起的话呢，确实这个疑点呢确实指向了这个受迫害的法轮功群体。只是说呢，就是人们很多人还不敢相信，就是还有善良愿望的人呢，确实是不敢相信这件事情真的是发生了，真的会有这么残忍。因此呢，就是说更进一步的细致的调查并举出证据来呢，就变成一个很就是还有就变成了一个很有必要进行的工作。苏家屯事件曝光后，美国驻沈阳领事馆及驻华大使馆人员在中共官员的陪同和引导下，先后两次访问苏家屯的血栓中西结合医院，随后发表声明声称没有发现和医院功能不符的设施。而与此同时，回应中共外交部发言人秦刚对国际媒体的邀请，法轮功学员及第三方的律师、学者及媒体记者组成联合调查迫害法轮功真相委员会，向中共驻海外使领馆申请签证，要求前往中国独立调查苏家屯事件，结果一律遭到拒签。2006年5月，曾任加拿大国会议员及助理国务卿的大卫·乔高与加拿大著名国际人权律师大卫·麦塔斯分别收到了一封来自联合调查迫害法轮功真相委员会的信。大卫·乔高和大卫·麦塔斯的独立调查就是这样开始的。This was a very kind of unusual request. I mean, it was common for me to be getting requests, but it was an unusual type of request because of the nature of the evidence. We were talking about a situation where there were no surviving victims, there were no bodies for autopsies, there was no crime scene because an operating room was cleaned up, there was no documents except Communist Party records which wouldn't be available, or hospital records, and no witnesses because it's a post-operating scene. And so it was, to a certain extent, an evidentiary conundrum, but it was the sort of thing as a refugee lawyer I'm used to doing, because I represent refugee claimants who come to my office with the clothes on their back and a story that somehow has to be established for the first claim. And so I figured, you know, I'm used to dealing with this type of evidentiary issue. And a lot of the NGOs or international organizations, they're not, because they're more used to dealing. I mean, they're more focused on advocacy than investigation. And so that they tend to look at to events that are easily established so that they can launch their advocacy campaigns. And of course, it's a lot more visual to have a victim who can say, this is my problem. So I thought, well, okay, you know, this is maybe something I can do. And there's not anybody that I could easily say to them, say, well, go there and they can do it. So that's how I got involved. 大卫·乔高和大卫·麦塔斯的独立调查就是这样开始的。2006年6月2日，两位调查员向中国驻加拿大大使馆递交信函，询问如何可以进入中国，在不受中共政府的监视的条件下进行真正有实质意义的独立调查。3周之后，中国驻加拿大大使馆拒绝了大卫·乔高和大卫·麦塔斯的签证请求。They said, you don't need to go to investigate this. We'll tell you what's happening. That's all you need to know. 一方面是详细的内幕曝光，一方面是中共长期沉默之后的矢口否认和拒绝独立的第三方调查，整个事情似乎陷入了一个僵局。但是不久之后，一些偶然的对话又使调查出现了新的转机。请看下集《可疑的身体检查》。讽刺幽默诙谐，轻松中品味不轻松的话题，了解真实中国新闻的最佳凉拌，大陆新闻解读。我们一条路，老百姓的一条路。
姓的声音，百姓的故事，百姓的期盼，百姓的节目，敬请收看《百姓话谈》。有人说他是专制组织的，正处于危险情况，大于加法。美国联邦政府持续了16天的停摆，终于在10月17号周四上午结束了。两党是在前一天晚上，也就是美国举债上限马上要到的前几分钟达成协议的。80万政府员工又返回了工作岗位，美国政府重新开始正常运作。两党希望这次的协议能够对今后长期的债务问题讨论奠定一些基础。毫无疑问，美国政府停摆不仅是一段时间以来美国媒体关注的焦点，而且有意思的是，因为中国大陆媒体的炒作，它也成了很多中国人津津乐道的话题。今天我们请雪莉带我们去看看，在美国政府停摆期间，中国人到底是怎么看这段夕阳景的。好，肖明，尽管美国媒体不断报道政府关门会给美国的经济、外交、旅游带来多少多少不良影响，但是绝大部分的美国老百姓依旧是气定神闲、按部就班的生活着。但是美国政府关门在一党掌权的中国社会里却引起了亿万网友的热议。10月2号，美国政府关门的第二天，这个话题在大陆新浪微博上就串升为时事热点排行榜的第一名。听一下原中山大学教授、著名学者艾晓明博士对美国政府停摆怎么说。因为美国不像中国权力高度集中，没有领导发话，所有的事情就后来运作了。但是在民主的国家，它是分权的国家，它的权力是不同的机构来运作的，所以它的整个社会还是很安定嘛。恰恰它显示出了一个民主国家的优越性，对人们认识现代社会政府的功能是很有好处的。耐人寻味的是，目前网上的留言，不论是五毛的谩骂，还是网友对民主制度的向往，都已经被大量删除。很多网友本能的对比中美两国，有网友说，美国政府缺钱关门，有人从中看到了美国民主制度的优越性。政府关门，国家不会亡；独裁崩溃，国家更富强。旅美作家安平发微博说，这些天美国政府关门，大家跟没事人似的。原因很简单，联邦政府关闭不等于地方政府关闭，各级政府互不同属，互相独立。有网友感慨，不论政治经济，中国都缺底层设计，集权是最大的祸害。资深媒体人杂文家朱建国更表示，政府停摆恰恰显示了民主监督的好处。这就是民主监督的好事。美国政府的关门是因为有国会在监督他的财政预算，他不是为所欲为。中国政府如果有这一天，那中国就有办法了。美国的这个关门正好说明了美国政府是有限政府，但是中国的政府是无限政府，为所欲为。人大是橡皮头上不能监督他，人大代表也都是橡皮代表，
本来就不是真正的民选的，实际上政府就是应当有关门的时候。对于美国政府关门在中国大陆的那些被限制自由的人又是如何看的呢？日前我通过 Skype 视频对北京的知名人权活动人士胡佳先生做了采访，我们一起来听听他怎么说。我认为一个健康的社会的话应该是小政府大社会的，其实美国的这些方面的话基本上符合小政府大社会，它就是一个给国民服务的守夜人嘛。美国社会现在所有的这些现象的话，其实作为我们而言，那其实都是我们梦想中的东西。实际上在中国大陆的就是官方的媒体中正在满负荷地进行着报道，这个是他们就是说丑化美国，然后丑化民主，美国民主制度的一个绝好的机会，这也不是第一次了。嗯，他们就好像是当初讲那个政治课中的所谓资本主义无法治愈的经济危机一样，然后呢把美国政府的这种就是说暂时性的就是部分的停摆，他们看作一场就是说资本主义或者说美国的民主制度无法克服的一种间歇性的那种症状。嗯，但另一方面而言的话，恰恰是因为这个事情成为了一种热点吧，所以呢我们还好，我们在微博这个世界中，还有在这个推特呀这些就是说自媒体的这些就是说言论空间里边啊，大量的对这件事情的探讨却与官方的媒体正好形成一种反差。这个反差就是说他在剖析美国的民主制度，剖析这个就是说在一个民主国家权力的制衡，议会完全不是政府，更不是某个党派的橡皮图章这样的，那么那些议员们会像花自己的钱一样去给纳税人的这个钱就是花销的去向进行把关。这些方面的话，我已经在国内的这个微博还有这个就是微信的朋友圈，那也是一种类似于微博的那种信息分享工具嘛，这样在这里面听到了大量如此的声音。我觉得这也是一堂民主课，这样，而且这个民主课的话，伴随着每一次美国的所谓枪击事件，或者就是说这个包括像这种政府停摆的这样的话，都是促进我们中国大陆的公民在思考民主的制度，这种最不坏的制度。我注意到一个现象很有意思哈，就是如果你在美国的话，尤其是你跟美国人讲话的话，他会对政府提出很多的批评，说 OK 这个现在政府停摆了是两党不作为的结果，但是在中国的中国人看来呢，就会觉得哎，这是一个民主制度的一个正常的一个运作。你觉得就是美国人和中国人他的心态有什么不一样？在一个中国人看来的话，的确是身在福中不知福这样的，而且这个危机是就解决只是个时间问题，确实是它不会变成一个长久的一个问题压在那里，这只不过是一个博弈中的一个就是博弈中比较相持的阶段。而看来确实从不同的角度看到的同一件事情可能是大相径庭的。美国人对自己的政府不满意，是因为出生在美国的他们没有必要去担心比两党争执不下更糟糕的政治生态，因为那似乎离他们太遥远了。而胡佳先生说美国人是身在福中不知福，是因为他同时看到了两个方面，中国和美国。中国人关注美国，从某种角度上来说，是不是也是因为那一切离自己太遥远了呢？好了，这次的事实关心就到这儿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见。现在收看的是新唐人电视台。
是玛雅人祭神的贡品，在中美洲默默地流传了2000多年。它是西班牙公主送给太阳王路易十四的定情之物，从此成为爱情的象征。它因为战争得到更加迅猛的发展，它就是巧克力。I was so excited to find out that cacao, I grew up with cacao. Ça, ça, c'est ça la gourmandise, c'est ça l'art de vivre. It smells very fine, very good. 看巧克力如何在500年的时间里征服了全世界人的心。从当代到古典，从西方到东方，经典天下带您品味时间淬炼过后的经典文化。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经典天下，我是方玲。2012年，玛雅成了最受关注的名词。2012年的5月15日，美国一家食品公司用了大约8.27吨的巧克力打造出一座逼真的玛雅神庙，这也是迄今世界上最大的巧克力建筑。糕点师说，因为玛雅人首先发现了可可树，所以用巧克力建造玛雅神庙表达一种纪念。其实至少在3000多年前，欧美客人就开始种植食用可可了，可可这个名字也是他们起出来的。之后的玛雅人把可可树称为生命之树，把可可豆奉为宗教仪式里的圣物，并制成了最原始的巧克力。巧克力为什么会被玛雅人视如珍宝，又如何在近代的500年中征服了全世界人的心呢？在今天的节目中，就请您跟随我们的镜头去一探究竟。巧克力的主要成分是可可，可可是哪儿来的呢？诺贝尔文学奖得主奈波尔曾经这样描述：悬挂在粗枝短茎上的可可果，看起来像蜡质果子，有鲜绿、黄、红、深红和紫色。这些果子里的果实就是可可豆。可可树是一种娇贵的植物，对温度、湿度、土壤都有严苛的要求，所以只有南纬20度到北纬20度之间的一些地区才能够生长。物以稀为贵，因此可可在玛雅时期也被当作钱币使用，可可树也就成了名副其实的摇钱树。不过最让玛雅人推崇的是可可能够赐予人能量的神奇功效，玛雅人把可可树称为生命之树，可可则成为祭奠神灵的重要物品。玛雅人使用可可和我们吃的巧克力完全不同，他们是在已经很苦的可可里加入辣椒、香草等香料。玛雅人把这种饮料称作 chocolato， 意思就是苦涩的水。虽然味道苦，但因为很珍贵，所以只有贵族才能饮用。玛雅文明衰落后，西元14世纪崛起的阿兹特克王朝继承了对可可树的崇拜，把原始的巧克力